今天给小黄豆洗澡了。先放36度的温水，然后把小黄豆放里头，用水轻轻打湿，还有后背也要打湿，拧干。小水微黄，换水，下黄豆，打泡泡，搓背，搓肚肚，洗屁屁，揉蛋蛋，洗手手，冲干净，拧干，换水，再冲一遍。这也太胖了吧！洗着洗着，你怎么还喝上了？最近换了新的手机，拍得清楚多了。大家买了新的设备，旧的都怎么处理？像我换下来的旧手机、耳机、笔记本都会叫个转转，免费上门回收。他们价格公道，打钱又快又干脆。我那台小米13卖了1900多，当场就拿钱，太爽了！推荐你也去转转。擦完了赶紧吹干，屁屁吹成一个毛球了，吹完了又是个可爱的小猪猪了。